说德云女孩啊，我真感动到我了。德云社的粉丝群体中有这样一群人，他们能把郭德纲的大西厢改编成 DJ 舞曲，能接得上张云雷所有的小曲儿和戏曲唱段，还能逼疯德云疯狗张九南。他们不但是德云社的粉丝，更是传统文化艺术的传承者和发扬者，他们就是被张云雷亲自认证过的德云女孩。今天水哥就带大家了解一下这群特别的女孩们。身为德云社的粉丝，德云女孩和他们的角儿一样，个个才华出众，说学逗唱没有什么他们不会。他们是逼得网红艺术家秦霄贤都要失业的人。现在德云女孩会的太多了，好家伙，我没听过的都听过。既能捧又能逗，唱得了太平歌词，及得了传统戏曲，可以说德云女孩嘴上功夫一流，他们只要一开口就没有拿不下的活。张鹤伦在一次专场演出时在台上唱小曲儿，开口第一句还没唱完，德云女孩就接唱起来。身为小曲王者的小白自然是要自己唱个痛快，不想别人掺和。机智的小白立马换曲儿，可是不管小白唱什么小曲儿，台下的德云女孩都能接住。那汉高祖有道，好了好了，可以了，一句就嫌你会了是吧？人家又接上来了。几个回合下来，双方依旧不分胜负。小白，你这是明显低估了德云女孩的实力。德云女孩不但把朗朗上口的小曲儿唱得贼溜，就连高难度的传统戏曲也能拿下。作为德云歌王的张云雷，嗓音条件十分优秀，拥有好嗓子的他十分喜欢程派京剧，多次在相声舞台上演唱程派的看家戏《锁麟囊》。在一次专场演出中，张云雷又唱起该剧目，刚一开口就迎来了全场大合唱。听到合唱的张云雷先是震惊，一脸的不可思议，然后神情动容，十分感动。如此高难度的戏曲，德云女孩也能轻松驾驭，就是见惯了世面的二爷也震惊了。德云女孩的实力不容小觑。前不久，张云雷在苏州国潮音乐节上演唱自己改编的小曲《探清水河》，有一位德云女孩自带玉子板，全程为其伴奏。国潮配曲艺，德云女孩不只是唱小曲儿厉害，这身体力行发扬传统曲艺文化的行为更是值得学习和表扬。而咱们的小辫张云雷更是厉害，在人声鼎沸的音乐现场，小辫一下子就听出了玉子板的声音。我怎么听到了有玉子板的声音啊？是吗？有吗？可以说有关相声的一切，张云雷早已深深地刻在了骨子里。德云女孩不仅唱功了得，嘴皮子也非常麻溜。相声演出是需要捧哏和逗哏演员相互配合完成作品，搭档两人一捧一逗，将作品中的包袱十分默契地呈现给现场的观众，从而达到逗笑的效果。可是如此优秀的德云女孩，只是单纯的听相声已经无法满足，他们开始充当捧哏角色。大爷，哎，这个您捧啊？哦，也就我给您。哦，十年八年的，您就住着去。听相声是舒服啊。走捧哏的路，让捧哏无路可走，直接让小先生周九良闭麦成了观众，也只有德云女孩才能做得到了。师哥想问，你们确定不是来抢饭碗的吗？德云女孩的功力深厚，甚至连德云一哥岳云鹏的活也敢接。我下面穿了一个一分裤。什么叫一分裤？皮带。谁说的皮带？谁说的？我的天哪，下面没法说。不但破了岳云鹏的梗，还让小岳岳捂脸说相声。别人是花钱听相声，他们则是花钱说相声。事隔反手就给德云女孩一个赞。德云女孩不但接梗厉害，怼起人来更是无人能敌。
就算是伶牙俐齿的德云疯狗张九南都不是对手。这女的看着不是好人。我一共说两句相声，俩人怼我。虽然观众们喜欢和九南互怼，但是自己角儿还是要自己疼。在一次演出返场时，当天刚好是九南的生日，德云女孩就一起唱歌为九南庆生。一向大大咧咧的九南画风突变，在舞台一侧静静地听着，眼眶渐渐湿润。能让九南展现出柔情的一面，能做到这样的也只有德云女孩。德云女孩陪伴着德云社一路走来，见证了德云社从落寞到辉煌。德云社给他们带来欢声笑语的同时，德云女孩也为其发展贡献了一份功劳，双方互为铠甲，互为软肋。您还知道哪些德云女孩趣事？欢迎留言告诉婶儿哥，关注婶儿哥，带您了解您不知道的德云趣事。